一直在想，这个故事该从哪儿讲起。可所有的记忆似乎都是从那一天开始清晰起来的。那个平静的早晨，跟魏府所有的清晨没有什么两样。只是这一天，吃早点，我怎么也找不到大小姐了。哎呀，小姐！小姐，小大小姐啊，大小姐，大小姐，邓美娃，大小姐，那你要经不住你这么玩啊，大小姐，那你答不答呀？大小姐，这府里的少爷小姐不让出门，那是老爷定的规矩。你要不答应，我可放了啊！哎，我真不敢放您出去。哎，我今天就得出去。小姐，小姐，你不能这么玩啊！小姐，你怎么跑到这儿来了？都快到秦早安的时辰了。干什么呢？怎么伺候的小姐啊？大清早的满院乱跑，大呼小叫的，成什么样子啊？你要再骂他，我可松手了。啊，好，我不骂，不骂。你去备轿。备轿？现在就去。好好好，备轿，备轿。金叔，可是我让你去备，你就去备。是。哎，给你吧。备什么轿啊？哦，太太，太太，曼儿，你是越来越不懂规矩了啊！太太，大小姐大清早非要出去说接老爷，我这说不成不成的。你看，青儿，你是怎么看着小姐的？我，娘，不怪青姐姐，都是我的错。你还知道自己错了啊？那说说看，错在哪儿了？我做了个梦。梦，我梦见呀，爹回来了，他跟我说：“曼儿啊，你可要到镇子上去接爹。”娘，爹就是这么说的。娘，爹真的是那么说的。娘，你就让我去嘛。哪有那么快就到镇上啊？这会儿啊，还在路上呢。天师。天师，天师。东家，您没事吧？怎么停车了？不是您喊的，我们才停的车吗？我好像是做梦了。我说什么了？老爷，您刚才喊天西少爷的名字来着。这是到哪儿了？哦，到咱们韦家墓园了，马上就到山口了。哎，东家，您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我去看看天西。哎，东家，咱不是跟家里说好了吗？说好了晚上前到家，您就在这儿等我。什么时辰了，你还在那儿没完没了修你那把破琴呢？大哥今天回来，你知道不知道？我问你话呢，你听见没有？知道。知道了，你还坐在这儿？金荣，快吃早饭去！你还不赶紧换身衣裳，到镇上迎迎大哥去？不是有下人去了吗？你活到这把年纪，怎么还没活明白啊？不就是尽的一份心吗？你难为大哥平日待你这么好，他出门这么些日子了，你这做弟弟的去接一趟还不应该吗？
话又说回来了，这个家要是你来当，我们母子用得着这么处处陪着小心讨人家的好吗？要真那样，别说你拉琴，你就是把这个家变成一个戏园子，我也绝没有一句不是的话。娘，我也要去接大伯。你凑什么热闹？快去叫你哥下来吃早饭。嗯。哎呦，荣小姐，慢点，慢点啊！知道了。哥。哥。娘让你下去吃饭呢。哥。哥。对，哈哈，吓坏了吧？哥。你又吓我，娘让你下去吃饭呢。走。好像打我有记忆起，院子里的这个角落就是二老爷的小天地。一天中大部分时间，他都一个人坐在那儿，拉着谁也听不懂的悲伤调调，想着谁也摸不清的心事。周围发生的一切，似乎都离他很远，很远。说好了晚赏前回来，这都到什么时候了，怎么还没回来呀？大嫂，你也别太担心了，外面下这么大的雨，自然走得就慢了些。我知道，就是因为下这么大的雨，你说该不会出什么事吧？不会不会的，没事就好。舒曼，舒曼。跑哪儿去了？这是，青儿，你陪我接着下吧。赵少爷，我下不好，我老输。我让着你，来。不嘛，哥，我要让青儿姐陪我玩翻绳。大伯怎么还不回来？我回来了。你怎么把大伯的衣服穿上了？谁是你曼姐姐？看清楚，我是你大伯。小倩蓉在家乖不乖呀？乖乖，我可听娘的话了，是吧娘？可不是嘛，孩子们在家都乖着呢。哎呀，你也跟着他们一块儿呢。夫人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，不要把曼儿管得太紧。没大没小的，哎！啊，赵哥哥，你干嘛呀？你演的好，谁让你装的？小姐，还管了那会儿，够得着我给你。哎，讨厌！好了好了，别闹了。娘，不是我呢，
是赵哥哥闹的。好了，小姐，咱们把衣服换下来啊。太太，二位，饭菜又凉了，要不要再热热？庆儿，带着少爷小姐们先去吃吧。好。不，我要等大伯回来一起吃。我也要等爹回来。我也要等大伯。那就再等等。嗯，那就再等等吧。好。哎，爹怎么还不回来呀？下这么大的雨。去照看一下父亲。好。爹，爹。大伯，大伯。哎。爹。曼儿。来，爹亲亲啊。大伯。哎，倩蓉，大伯亲亲。大伯。哎，大儿。大哥。哎，好。你这是怎么了？等得让人心焦。哎呀，路上有事耽搁了。我们都等得急死了。是吗？想爹了。啊，怎么想的？我就使劲的想，想的都做梦了。您在梦里跟我说，让我去接您。嗯。可娘不让我去。哼，我要是去了，您早就回来了。好了，妈，别闹你爹了。孩子们为了等你都没有吃饭呢。哎呀，我也饿了，咱们就吃饭吧。好，老爹，您开饭了。哎，走好。大哥回来了，回来了。都好吧？都好，一切都好。啊，先吃饭，吃完饭再说啊。哎，那你赶紧去洗洗，换身衣裳。嗯，好。大爷，啊，傅先生，傅先生回去了，交代的事办好了。办好了。那孩子，孩子在下人房呢，把他带过来吧。是。爹，大伯，大伯，好好好，都坐下吧。啊。来，坐下。大伯，季先生夸我书念得好，说等您回来了，要给您看我写的字。好，好，好，大伯一定看。蓉儿在家乖不乖啊？大伯，您放心，妹妹们都听话着呢。嗯，好。赵儿也长大了，有个哥哥样啊。嗯，大伯，您让侄儿学的《庄子》，如今侄儿都学到善性了。是吗？都明白吗？侄儿学明白了，侄儿这就给您背。善性于俗，俗学以求复其初，华育于俗，思以求治其明，谓之必蒙之民。古之至道者，以田养之，知生而无以知为也，谓之以。孩子，过来。爹，他是谁呀？哼，阎王爷身边跑出来的小鬼呗。田正，怎么说话呢？仁杰，这是……一会儿我再跟你说。来，孩子，你过来。来啊，别怕，过来吃饭。饭的，你懂不懂规矩？讨了吃的还不快滚！田正，我刚才还夸你有个哥哥样，怎么说话这么没规矩啊？啊！来，喝汤。哎，再吃一个。
小哥哥给的，拿着吧，啊！哎，吃吧。哎，慢点儿啊，慢点吃啊。 老爷发善心把你留在府里，你不说感恩，还想动手打少爷？赵少爷是什么人？是府里的主子。别说他捉弄你一下，他就是真的动手打你，那也是教训。还想着还手？你以为你是谁啊？如果再犯，不用老爷太太吩咐，我先揭了你的皮。 你说这事儿真是奇怪，好好的，我怎么会梦到希儿？都过去13年了。是啊，这几年我已经很少想这件事了。可是我当时就觉着，好像被什么东西牵着似的，我就想去看一眼希儿。 结果遇见了这孩子，他就那么一声不吭地看着我，问什么也不说，问急了就点点头，摇摇头。我看着他那个样子，心里就一阵阵发酸。你还记得吗？咱们希儿。 到了3岁还不会开口说话，问什么也是这样，点点头，摇摇头的。这么说起来，倒像是咱希儿招着你到坟上，遇见那孩子的。 今天起，原来在院内打杂的，分3个到厨房帮忙。单管迎送客人、端茶递水的，再加派2个人。跟老爷外出办事的，还是原来那几个人。院内的洒扫，就归你们几个人。这次跟着老爷外出办事回来的人，照旧各回各的差，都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散了吧。 哎，过来，走走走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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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好了，先去厨房看看有什么能插上手的，过些日子再给你分派。去吧，也不问厨房在哪儿。 可让我逮着了。
们家呀，可是从来不会饿着吓人的。不过要是偷东西吃，那就得罚了。喂，你听了没有啊？偷东西吃是要罚的，重重的罚。我问你话，你怎么不答呀？你不会说话吧？一定是个哑巴。你爹娘也……好啊，你敢打我！昨天你打赵哥哥，今天你还打我，你气死我了！哎呦，麦小姐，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丁叔，他一点规矩都不懂，你快教教他。好好好，我教。你要不教他，我可教他了。我教，麦小姐，到前院去玩吧，快走吧。啊，你先别干了，老爷叫你呢，跟我走吧。我这一趟把咱们北边的田产宅子租的租，卖的卖，咱们在乡下留下的那些田地，要是赶上年成不错的话，尽享足够开销了。这些年啊，连着打仗，把地面糟蹋得不成样子，卖了也好，就守着乡下的祖业过日子，也尽够了。仁义也跟我常常念叨，说大哥这一趟真是辛苦了。嗯，还好，只是身体比不得以前了，大概是老了。乔大哥说的，我们看着大哥可跟过去一模一样啊。仁义啊，离开家这些日子，我总是想起你的琴声。时间一长，还真是想家。他呀，老摆弄那些没用的东西，不然大哥怎么会这么辛苦呢？两兄弟，也不能都弄得像我这样，整天只知道做生意，劳劳碌碌的，能有什么好啊？啊，老爷，人带来了，给老爷太太磕头衔呢。这孩子，怎么回事？好了好了，不要难为他。哎，好。这孩子像闷葫芦似的，我从昨天开始还没听他开过口呢。老爷太太，等我以后调教他。教可以，得慢慢来，不要吓着孩子。是是。哟，还是个挺清秀的孩子呢。可不是嘛，昨晚乱哄哄的也没看清楚，今儿这么一收拾，还真有个人模样了。来，孩子，到我这儿来。别怕，过来。来呀。孩子，你多大了？叫什么？是不愿意说，还是不知道？你说的没错，他这劲儿啊，还真让人想起希儿来了。哎，淑琴，你看，这孩子的眉眼之间，是不是跟希儿有几分像啊？大嫂，你也真是的，你拿这么个眼，外来的孩子跟天熙比。就是这衣服有点大了。回老爷太太，咱府里没有跟他身量一般的下人。回头扯点布给他单做一身吧。别等回头了，老丁，你今天就去办。哦，好。那要不我把赵儿穿过的衣服找两套来给他换上。哟，二太太，这怕不太合适吧？他一个下人，怎么配穿少爷的衣服啊？哪儿那么多讲究啊？反正天照穿小的不要的，我们年年不都是要捐出去的吗？给找两身穿上，没关系。那我现在就去找去，有劳你了。不打紧的。你大哥领回这么个孩子，到底是什么意思？
刚才的事儿你也见了，一个小叫花子随便穿件什么衣服不行啊，还非得给他做件新衣服。我说要把赵儿的衣服给他穿，不过是想试试大哥大嫂的意思，没想到他们还真答应了。他们干嘛这么上心呢？而且还老是提起天熙。我不是有意的戳你的痛处，我就是心里有点别扭，也不知道是不是我太多心了。我知道你因为天熙的事儿，总觉得对不住大哥大嫂他们。我琢磨着，就当咱白生了这个儿子，赔给大哥大嫂了。只要他们疼赵儿，拿他当亲儿子看，我怎么着都行。赵儿跟大哥大嫂亲，我陪着笑把他往那边推。你以为我这当娘的心里就好受？你还说这些做什么？你以为我愿意啊？我就不想过轻生日子，不明不白的弄回这么个野孩子，这进府头一天就砸天照，大哥倒护着他，向着他，赵二心里能好受吗？我就不明白了，大哥心里头到底是怎么想的？哎，看来呀，往后这个家是没清静日子过了。待而已矣，为善无尽明，为恶无尽行，元都以为经，可以保身，可以存身，可以养心，可以尽。来，看到了吗？把这两边的长椅都擦干净，好好干啊。保身，可以全生，可以养亲，可以尽年，无生也有涯，而知也无涯，你有涯随无涯待。赵哥哥，那个野孩子穿着你的衣裳。好啊，好大胆子，敢穿我的衣裳！脱下来，这身衣裳是从哪儿来的？说，是不是你偷来的？赵哥哥，他不会说话，他特笨。你给我脱下来！你脱下来！脱下来！谁叫你穿我衣服？脱下来！哎，好大胆子，你敢动手？叫你动手，叫你穿我衣服！哥，别打了！倩蓉，快去叫亲姐姐！亲姐姐。你胡说！这种事情我怎么敢胡说呢？你要是不信，去问二太太不就知道了吗？我这就去问。哼！张少爷，这是二太太给他的，我没骗您。您先消消气，他要是真惹您生气了，回头我让丁叔训他，这不就行了吗？您还是先回去念书吧，等会儿季先生来了又该挨骂了啊！走，快回去吧。去啊！你怎么那么笨呢？连话都不会说。就算赵哥的衣服不是你偷的，那你也不能穿。不过，你要是答应我，以后不再惹赵哥哥生气，我就去跟他说去，让他不计较你。你听懂了吗？我问你话呢，你听懂了吗？大小姐，你也赶紧回去吧，啊。青姐姐，她太笨了，连句话都不会说。赶紧走吧。哼，都破了。走吧。
你衣服破了，我去给你补补。下人穿了少爷的衣服，他自然是不高兴的。他看你不顺眼，你就该躲着点，怎么还跟他犯腻了？太太，怎么回事啊？他刚才打水，不小心摔了。摔了？回太太，是赵少爷看见下人穿了自己的衣服，不高兴了，就打了他两下。是天照打的？也不是打，就是推了他两下。不怪赵少爷的，也是他自己犯拧。那天照呢？在书寓读书呢。我这就去帮他补一补。不用了，孩子，跟我来吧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别生气了。娘不是跟你解释过了吗？就算的衣服是你们给他穿的，可我是这府里的大少爷，我让他脱，他居然敢不听，跟我犯浑，他还不配。这才是句明白话。你是少爷，他不过是你大伯捡回来的叫花子，就算是他穿了你的衣裳，他还是贱骨头。你跟他计较，你不是降低你自己的身份了？最要紧的，要是让你大伯大伯母知道了这事儿，会怎么想？有什么可想的？我叫你个小奴才都不行了，他算什么东西？昨天他想打我，今天又给他穿我的衣服，我还想问问大伯去呢，干嘛领回来这个臭叫花子？糊涂孩子，你还想跟你大伯去兴师问罪去啊？赵儿，听娘的话。你大伯跟大伯母那么疼你，你可不能在他们面前做什么傻事让他们失望，明白吗？再说了，你可别忘了，咱们魏家两房就你这一根独苗，你也不小了，说话做事都要稳重些，别毛毛躁躁的，这样才能让你大伯跟大伯母放心，将来才担得起这个家。人杰啊，睡吧。你先睡吧，我再查查账。今天啊，上海的徐老板来了，他要把咱们家的十八里香陈酿在上海开家分号。哎呀，可是啊，他坚持要占分号的大股，这事儿我得和富强好好合计合计。明天还得去镇上再跟他谈谈。任杰，我看明天还是到镇子上给那孩子另做一身衣裳吧。我今天在想啊，老丁说的话也在理儿，那孩子穿着赵儿的衣裳是不配。怎么了？一身旧衣裳有什么配不配的？又是淑琴自己愿意给的。毕竟是个下人，穿着赵儿的衣裳干活，赵儿看了心里不自在。赵儿说了什么？没有。不过你想啊，赵儿是家里唯一的男孩子，从小娇养着，任性惯了，所以才变得这么不容人嘛。你就说他昨天看你又动气了不是？我是觉得天照这孩子说话做事总是把面子上的事情看得太重，太浮躁，没有根基。所以呀，你还是经常带他出去见见世面，开开眼界。这赵儿啊也不小了。又不是没带他出去过，我几次到镇子上去谈生意都带着他，可他呢，不知道静下心来，在那里听大人们谈生意学道理，净顾着自己摆谱。那他不是小吗？得多带带吗？你这话我就不懂了。我知道了，我刚才说他不小了，这会儿又说他小，是不是？好了好了，你快去睡吧，明天我还得去镇上呢。哎，让让让让！这就这样，姓常吧，另外要不然。
呦，老爷来了！哎，给孩子量身衣服。哎，小四，哎，来量尺寸。哎呀，小少爷的身形长得好啊，带着富贵相来。怎么说？哎呀，您看，小少爷手脚修长，胸膛开阔，在外可以叱咤风云，在家可以撑门立业。我做裁缝都30多年了，这个上头还是看得准的。以老爷您的家世名望，小少爷将来一定能够荣宗耀祖，光大门楣。就凭你这张嘴啊，这生意想不旺都不行。哎，借您吉言，借您吉言。您看，您有这么个体面的小少爷，您真是好福气啊。好了，等衣裳做好了，我派人给您送到府上去。嗯，好。3日之后啊，请二爷来取。有劳张先生了。二爷啊，不必心急，您的手只管拉琴，修琴的事还是我来做。嘿，那就告辞了啊，恕不远送。哎，麦芽糖、花生糖，又甜又香又好吃嘞！想吃了吧？啊，哎，你等等。哎，哎，来点麻糖。啊，麻糖要多少？2两吧。哎，好嘞，2两就2两。哎，谢谢。麦芽糖、花生糖，又甜又香又好吃嘞。今天在裁缝铺做衣裳的时候啊，老板对这孩子一口一个小少爷的叫，说这孩子身板好，是大富大贵的命。嘿，哎，人家以为我是他爹呢。你怎么自己带那孩子到镇上去了？你不是说要给他做身衣裳吗？我是说过，可我没让你亲自去啊，随便派个下人跑一趟就做不回那身衣裳来了。哎，我不正好到镇上去办事吗？话虽是这么说，可是要让天照知道了，心里能好受吗？你别忘了，那孩子刚一进府，就差点伤着了赵儿。那也是天照欺负人在先，使那么狠的招。哎，你想想，一个没爹没娘的孩子，从小就没人管教，刚进这府里来，见着那么多生人，本来就害怕。天照可倒好，左一个小鬼，右一个臭要饭的骂，他能不急吗？哎，可那也是的。哎，好了好了，老丁会教他规矩的啊。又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只是有点担心呢。担心什么？我说你今天说话怎么吞吞吐吐的？赵儿看见那孩子穿他的衣裳，就对那孩子动手了。啊？啊，我本来不想告诉你的。赵儿啊，毕竟是个孩子，有些道理一时不明白也是有的。这会儿啊，你即使知道了，也就别再去责怪他了，好不好？好。在这儿干嘛？换回来也好，反正下人也不该穿少爷的衣服。我跟你说啊，其实赵少爷的脾气也不是那么坏，只要咱们这些做下人的别惹着他。我也看出来了，你也是个倔脾气，不过在少爷小姐面前就该收着点自己的性子，以后在府里做事要勤快些，不然丁叔该说你了。还有，要是以后遇到什么不明白的，或是遇到什么难处，都可以来找我，知道吗？
人已葬在风里，化作眼中的涟漪。曾经的誓言，遥远的明天，爱与恨挣扎在我的心底。两小无猜的甜蜜，怎会是苦涩结局？擦着泪微笑，忍着痛爱你，付出的心永远收不回去。永远珍惜真意的爱着你，虽然分离，你仍温暖我回忆。永远珍惜真意的爱着你，时间停在这里，真意的爱着你。如果有明天，明天你在哪里？永远珍惜真意的爱着你，时间停在这里，让爱继续。耳边那声呼唤。